Hello，超伟哥。思雨，准备好要过年了吗？嗯。对不起啊，今年没有办法过去拜年。没事，其实每天限制两户家庭拜访，并且一天只能接待八位访客，也是为了安全考量。这样隔空拜年不错啊。嗯，记得哦，出去拜年的时候一定要戴着口罩。你戴着口罩的时候很好看。啊？哦，我是说除了用餐以外全程都要戴着口罩啊，捞鱼生的时候也要戴着口罩，避免说话，包括吉祥话。我早有准备，年年有余，步步高升，万事如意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还要去准备捞鱼生所用的公筷。祝大家牛年出入平安，身体安康。